好，我们上节课我们讲的七十二格卢呢，我们讲的八该四维坐下的正中间，没有天干地支我们称之为大空王也就是说这画红色的。都是八该四维那么坐下的正中间这五度呢，为大空王。我们在立像的时候就不可以用格罗立像、分经都不可以用。也就是说，整个圆周360度有60度有这么12个，每一根5度有60度呢，不可以用称之为大空王大空王。那么剩下的44这60个甲子都可以用。我们再来看。我们再来看十二弟子那么第一排正中的十二弟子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这是十二个弟子。那么十二个弟子正中间的这一根十二弟子正中间的这一根正中间就是戊子。戊子熊，戊子熊，戊子熊呢是十二弟子正中间坐下的这十二格子一个是戊子己丑对吧？然后是庚寅辛卯对吧？壬辰癸巳甲午乙未丙申。丁酉丙申丁酉还有这个是戊戌己亥这个就是十二弟子最中间的这一根儿。那么十二弟子最中间的这一根呢因为它这个气比较刚气呢。气刚为凶，我们上节讲了气呢，柔为极，气呢比较刚，气呢刚。那么十二弟子坐下的这个正中间的这一格这五度呢，它的气呢，直接呢冲了十二弟子正中心。对吧？比如说，我们说这个子，对吧？那么子呢，坐下有三格，对吧？那有三格，我们看一下，丙子、戊子、庚子，有丙子、戊子、庚子，那么最中间的这个戊子，十二弟子。最中间的这个戊子呢，它是最中间的这格，它的气呢刚，它直接出呢十二弟子正中正中星起气直接出呢十二弟子的正中星正中间，那么它这个气呢？就好比五鬼的外壳鬼家的外壳一样比较尖比较硬一个是尖一个是硬一个是刚气呢欠柔它欠呢欠柔，因此呢风水学上也不可以用那么就是
十二弟子，这中间啊，这中间的这一格啊，也就是戊子雄，啊，戊子雄呢，这十二个天干地支啊不可以用。那么其中子是吧，从子山开始啊，那么子山正坐下是戊子是吧？那么丑山呢，子山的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那么在子山下呢，它是戊子是吧？戊子这一格我们看一下啊，子山下的戊子啊不可以用。那么在丑山下呢，正中的啊，那就是己丑啊，戊子丑三下就是己丑啊，戊子己丑也不可以用。那么在寅啊，那么在寅三下呢，那就是庚寅啊，它的正中间呢是庚寅啊，那就是庚寅。那么卯三下啊，就是辛卯啊，辛卯啊，十二地支正中间的这根啊是戊子雄啊，其气呢欠和欠柔啊，直出呢十二地支的正中星啊，不可以用。那么在辰啊，十二地支辰里面呢，就是人辰癸巳，对吧？那我们就看十二地支的辰三啊，正中星呢是人辰啊，那么癸三那、啊、人辰呢在巳三下面呢是癸巳啊，人辰癸巳啊，人辰癸巳啊。午三呢就是甲午乙未啊，午三呢就是甲午正中星啊，那么未三下呢就是乙未正中星啊，十二地支的正中星甲午乙未啊，丙申丁酉啊，那么申三呢就是丙申那么酉呢丁酉都在十二地支的正中星，丙申丁酉戊戌癸亥啊，最后一个就是戊戌癸亥啊，戊戌己亥戊戌己亥啊，那么在戊啊，那就是戌，那是戊戌啊，那么戊戌不可以用。那么在亥三下呢，那就是己亥啊，这个是戌三啊，戊戌啊，那么在亥三呢就是己亥。那么这十二个山呢，称之为龟甲空亡啊，龟甲空亡，也就是我们刚才呢排那个七十二格轮排的时候呢，就是戊子雄里面的啊十二个干支啊，六十甲子里面的十二个
叫归甲通往，啊，就如同啊乌龟的壳一样坚硬，啊，直戳呢十二弟子每一个山的正中心，啊，它的气不能通，啊，它比较坚硬，啊，气呢不能通，啊，因此呢为凶不可用，啊，为凶不可用。那么我们说七十二格龙啊，解聚啊，十二个是大空王啊，就余下的是六十甲子，是吧？那么六十个甲子里面再解聚十二个鬼甲空王啊，再解聚十二个啊鬼甲空王啊，也就是第一排正中十二弟子啊，正对下的啊，最中间的那一格啊，也就是戊子熊啊，戊子熊。那么还余下四十八个啊，那么余下的这四十八个，在格龙封禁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用？我们再接着看啊，现在呢，已经呢有四十八个，对吧？我们去呢凶呢，去掉了二十四个，那一个是龟甲空王十二个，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大空王啊，大空王的十二个啊，我们已经去掉了二十四个啊，不可以用的啊。那我们下一段呢，我们再看什么叫阴阳差错。那么阴阳差错，它是相对于八盖四维来说的啊。那么它呢，就是相对于啊八盖四维。啊，那就是甲乙丙丁庚辛壬癸乾坤艮巽啊，这对于八盖四维来说的。那么阴阳差错啊，阴阳差错什么啊，是什么意思啊？你也先搞清楚啊，什么是阴阳差错。那么阴阳差错啊，我们就要考虑到我们在学十二弟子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那么这十二弟子里面有六个是阴的啊，六个是阳的。我们看一下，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那么如果你学过那，啊，这个2018年的啊基础课的时候呢，那么一说阴阳差错，你马上就知道啊，十二弟子里面有六个为阳，六个为阴啊。那我们现在看一下，那么子寅辰午申戌啊，子寅辰午申戌，那么这六个弟子呢是阳，对吧？那么下面这六个弟子呢，它就属于阴啊。那我们看一下，在八盖四维下面呢有一些什么东西啊，然后我们看什么叫阴阳差错，对吧？那么八干四维，我们先看这个鬼山，你看这个鬼山最中间啊，八干四维的最中心啊，最中心的这一格啊已经是大空王。那么每一个山呢只有三个格啊，现在呢有一个格呢是大空王，那么剩下的啊，就是第一个格啊，或最后一个格，也就是第三格，对吧？八盖四维啊，它每一个呢，正中间的那格啊，都是大空王啊，剩下的呢就是第一格或第三格啊，第二格呢，也就是中间的那格
是大功王啊，已经呢不可以用。那么剩下的你看，他这边呢是一个壬子，这边是个乙土，是吧？那么壬子，我们说这个子，子寅辰午申戌啊，它是阳。那么这个丑啊，那就是阴啊。那么一个阴一个阳啊，就是阴阳差错啊。那么我们再看甲三，对吧？那么甲三里面剩下一边是庚寅，对吧？这边是甲寅，那剩下的寅啊，那子寅辰午申戌啊，它是阳。那么这边丁卯的卯啊，它就是阴啊。意思呢是一个阴一个阳啊。我们再看乙，乙呢一边剩下的是第一根剩下是乙卯啊，第三根是戊辰啊。那么一个卯是阴，辰就是阳啊，阴阳一阴一阳，对吧？我们再看丙三啊，八干四围，丙三呢第一根啊留下余下的是丁巳啊，中间是大空王，那么第三根呢是庚午啊，四啊是阴，五啊是阳，对吧？那么丁三呢第一根是戊午啊，它是午，对吧？那么第二根呢它是大空王，第三个格啊就是未啊，星未嘛啊，就是未。那么第一个是阳，第二个第三个呢就是阴啊，因此呢是一阴一阳啊，总共三根，中间是大空王，那么左面一根或右面一根啊，或者是两面的两个格啊，一个是阴一个是阳。我们再看庚，那么庚呢第一根是庚申啊，申啊，子寅辰午申戌，是吧？那么就是阳。那么第三格啊是癸酉啊，酉呢是阴啊，中间的这格是大空王。星也是一样，第一格是星酉啊是阴，中间呢这格是大空王。那么第三格呢就是甲戌啊，子寅辰午申戌，戌呢那就是阳啊，也是一个阴一个阳。我们再看一下人，那么人呢第一格啊，它是癸亥啊，亥卯未，对吧？那是阴，中间是大空王，那、啊、第三格呢是甲子，对吧？那么就剩下子呢是阳啊，一个阴一个阳。那、啊、我们看一下这八个天干，对吧？甲乙丙丁庚辛壬癸啊，剩下的呢第一格或第二第三格啊，都是一个阴一个阳。因此呢就叫阴阳差错啊，阴阳差错。我们再看一下四个围啊，就是乾坤艮巽。我们看一下乾，乾的第一格啊它是壬戌，对吧？那么第二格呢是大空王，第三格呢就是乙亥啊。那么戌是阳，亥是阴啊，一阴一阳。我们再看孔，那么孔的第一格啊是己未啊，第二个是大空王啊，第三格呢就是壬申啊，一个是未一个是申，也是一阴一阳啊。乾坤艮巽，我们再看艮，那么艮呢第一格啊它是癸丑啊，是丑啊，丑呢是阴。那么第二个大空王，第三格呢就是丙寅啊，寅午戌啊，那就是阳啊，也是一阴一阳。再看最后一个巽，那么巽的第一格是丙辰啊，是辰，对吧？那么第二个大空王，第三个呢就是己巳啊，那么巳就是阴啊，巳有丑啊是阴啊，那么辰申是辰啊，都属于阳。因此呢那么八干四围
的第一格或第二格啊，八干四围的第一个格，对吧？那么和第三个格啊，那么就剩下的呢，这两个格呢，就是阴阳差错，中间的第二格啊，这属于大空亡啊，大空亡啊，第一格或第三格啊，就叫做呢阴阳差错啊，一个阴一个阳差错。那你看看十二弟子里面啊，就不存在啊。我们看看十二弟子这中间的那格，那、啊、最中间的那个戊子熊，是吧？它是癸甲空亡，那么留下的第一格和第三格啊，就不会存在啊差错空亡。你看子啊是丙子、庚子，那么丑呢就是留下了一个丁丑、辛丑，寅呢是戊寅、壬寅，是吧？那么卯呢就是己卯、癸卯啊，它就不会呢有这种差错空亡。那么差错空亡是不是可以用啊？或者说差错空亡是不是绝对不可以用？也不是，可以用，但是他用的时候呢，他要兼啊，要出现的兼啊，我们常说的兼相，要出现的兼啊。那我们看一下，比如说这个鬼，是吧？那么留下一个鬼呢，它一边是啊壬子，一边是己丑乙丑，对吧？那么是一阴一阳啊。那么如果要用的时候呢，你看这个壬子啊，那么要接这边的庚子啊，那么或者是乙丑啊，要接这边的丁丑啊，那么这样呢才不会犯啊阴阳差错啊。那么也就是说，鬼才见了丑啊，鬼在丁下见了丑在未下啊，或者这面的鬼在丁下，对吧？见了子在午下啊，这个呢就出现了奸相啊。因此我们说这两个格呢是阴阳差错，那么阴阳差错啊，就要出现奸三奸相，要奸啊，这是鬼，那就是八干四围里面的啊出现的奸。我们再看甲三啊，那么甲三呢，这边是甲寅，对吧？那么这边是壬寅啊，那么就是甲三艮相，对吧？啊，甲三艮相啊，解这个寅三生相啊，或者是这边的丁卯啊，或这个己卯啊，那就是甲三艮相解卯三忧相啊，要出现的兼才可以用啊。乙也是一样的，乙卯戊辰，是吧？那么乙卯的时候呢，就要和癸卯相兼啊，那就是乙三醒相啊，乙三心相接这个卯三酉相啊，或者是乙三心相啊接这个辰三戌相啊。那么兼相里面，我们再按照兼相啊，兼相呢，你再按照兼相去弄啊，这个呢就说明呢。要兼啊，八干四围啊，你要出现的要兼相啊，你不兼啊就不可以用。我们再看丙三，对吧？那么丙三这面是丁巳啊，这面呢是乙巳，对吧？那就是丙三壬相，对吧？丙三壬相接巳三亥相啊。那么这边接的时候就是丙三壬相午三子相啊，要接啊。那么丁也是一样的啊，丁三癸相接午三子相啊，或者是这边接的
丁在癸相，兼未在丑相，你不见就不可以用啊。那我再看庚啊，那么庚呢是庚申啊，就要见这个戊申，对吧？那么就是庚在家相啊，见这个申在寅相，或者是庚在家相见这个酉在卯相啊，理论上是要见啊。那么至于能不能见得成，我们要看这个见相里面去啊。你要按照这个立相的见相啊，立见相还是立正相啊，按照那套理论呢去看。那并不是说每一个相都可以见啊。星啊，你看这个是星酉啊，一边呢格中里面一边是星酉啊，一边是甲戌啊。那么如果是星酉的话啊，那么你就要立星在乙相啊，见这个酉在卯相，或者是星在乙相啊，见这个戌在辰相啊。那么只有见了以后，你看一个是己酉，一个是星酉啊，一个是甲戌，一个是丙戌啊。那么这样呢才不犯阴阳差错。那、那么最后人三也这样啊，你看这一个是癸亥甲子啊，一阴一阳啊。那么我们立相之后就是人三丙相见亥三巳相，或者是人三丙相见这个子三午相啊。那么见了这个亥三巳相就是辛亥癸亥，对吧？那么人子啊、甲子啊、丙子啊，他就不会犯阴阳差错。那么因此呢就说啊，如果你立的是八干四维啊，八干四维的时候呢一定要有间啊，要间啊，不能呢立正相啊，要有间，间相出现，这是八干四维。因此呢我们现在呢通过推理以后，我们把这个圆周的360度啊，对吧，减去大空王的60度，对吧，我们再减去啊这个癸甲空王啊，癸甲空王呢是12个弟子，每一个弟子正下方啊，每一个弟子的正下方啊，它也是5度，那么12个弟子啊也是60度啊。那么现在能用的我们就成了340度，340度啊。那么周天呢360度啊，现在减去1/2，对吧，那个300啊就是240度啊。我们看一看，你本来这个周天呢啊360度的啊，现在呢可以用的2/40度啊。那么2/40度里面还有要求啊，如果是八干四维的时候啊，要有间相啊，要有间相。那么有的呢间相是不可以用啊，我们在相里面立相的时候再讲啊，以免呢你混的太多啊，搞不清楚啊。那么通过呢这个我们可以知道什么啊，那么一个就是八干四维啊，坐下的为大空王，对吧？也就第二个呢，就是12弟子啊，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12弟子的啊正中间的内阁啊，辰子为归家空王啊，也就是戊子熊啊。我们现在看来啊，这个戊子熊是不可以用，对吧？甲子、丙子、庚子、壬子、戊子啊。我们知道这个熊里面呢是戊子熊不可用啊。八干四维里面的啊壬子癸壬子熊呢犯了阴阳差错，是吧？还有一个就是甲子熊啊，甲子熊、壬子熊、
阴阳差错啊，阴阳差错啊，不可以立正向啊，要立尖向啊，一定要尖啊，出现了尖三尖向才可以用，否则也不可以用。你再阴阳差错怎么用？那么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那么在下一节课啊，我们还要讲到啊，既然我们是啊七十二格龙啊格龙，那么格龙的目的啊就是要用到望龙啊望龙，那么下一节课呢我们就要讲到这个龙的望向子秋啊，望向死秋秋啊，那么现在剩下的这些龙可以用，那么可以用的龙啊，理论上呢可以用，那么实际上呢有一些龙啊还是不可以用的啊，还有其他的条件要限制啊。那么我们要讲这个龙的望向死秋秋啊，或者是望向修秋死啊，望向修秋死啊，我们用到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用到六十甲子的纳音五行啊，六十甲子纳音五行。啊，那么六十甲子的纳音五行啊，我们要去推算啊，或者你有的人啊，记忆好，记性好啊，你可以把这个都记住啊，六十甲子啊，比如说甲子一出海中经啊，丙寅丁卯炉中火啊，如果你能记得住也可以，如果记不住也没有关系啊，只要你会推啊就可以。那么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十二宫里面啊，十二宫里面就是地盘政治的十二弟子里面啊，它下面坐的龙啊，我们把这龙的啊纳音五行写出来啊，比如说甲子啊，甲子龙乙丑龙啊，它的纳音五行是金啊，我们只要知道它是金就可以啊，没有必要知道啊它是海中金啊。丙寅丁卯啊，你只要知道它是火啊，它的五行是火啊，没有必要知道它是楼中火啊就可以。那么下一节课我们要讲五行的啊，这个楼的望向死秋秋啊，我们要运用到六十甲子的纳音五行啊。如果还有不会的啊，你尽快呢把六十甲子啊纳音五行呢在手上去推翻一下。那大概的啊推断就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啊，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金木水火土啊，我们以前有教过啊，如果有不会的尽快的看一看啊，2018年啊那些基础的视频。好，谢谢大家收看，再见。